昨天晚上这边下了一场大雨，今天也凉快很多，邓哥他们工地上肯定也舒服了很多。刚刚我去逛了个菜市场，买了半只鸡，还买了一些活虾，总共花了35块钱。我觉得这边的物价也比我们老家的物价也便宜很多。今天我来给邓哥采一个我的辣子菜麻辣煎，我想他很久也没吃了，他肯定也想吃了。我昨天带涵涵去买东西，结果被本地人说了一顿，你们猜为啥子？待会等邓哥回来，我给邓哥说一下，看他怎么说。我现在先卖个关子，先不告诉你们，你们肯定想让我现在就说，我不说不说就不说。现在我先把辣椒捏出来，青红椒切成丁。刚刚邓哥打电话回来，他说他们已经下班了，我现在就来炒菜。我给我爸爸打电话叫他过来吃饭，他说他中午懒得跑，他晚上过来吃。今天没人，别忘了先吃。今天这个麻辣鸡味道太重一些。好像没火了。电磁炉我感觉没得煤气好用。火力强吗？它的麻辣鸡你去切一下嘛。来的。待会就可以看了。辣子放进来。今天这个鸡肉唯一不服的就是宰的太大了，我叫它再小一点，再小一点，它还是宰这么大。麻辣鸡就是要再小一点才好，才入味。还是煤气烧的快些，走，可以吃饭了，把菜端过去。看看今天这个麻辣鸡怎么样，可不可以啊？可以。再小一点更入味，这个带的太大了。一个月都没吃过了。你应该买瓶啤酒。戒酒了。戒酒了，夏天喝点酒也没得事了。买个啤酒吃着麻辣鸡不安逸吗？忘记了，下次炒麻辣鸡的时候就给买个啤酒。没那个配置。我吃点麻辣鸡，我觉得还不够辣，再可以辣一点，麻一点。味道可以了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是不是那个味道？啥子味道？在家里那个味道是呗。妈妈的味道都不会说。晚上你下班回来，我们去买张桌子吧。这样吃饭好不方便。来吃这个肉，没得辣椒。你吃，好辣。好辣。四川人还怕辣。好久没吃辣椒了。一个假四川人啊！昨天我带涵涵出去买东西的时候，被一个本地人骂了一顿。为啥？因为我和涵涵买东西。我给涵涵讲的都是四川话，他听不懂，他问我是哪里的，我说是四川的，然后他就说你把娃娃带出来居然用四川话不用普通话跟他说，然后他把我带了数落一顿。我觉得别个说的对。咋个对哦？你带孩子出来，别人大家都用的普通话，你给他说家乡话，说普通话嘛，让他慢慢习惯了，以后他就自己就会适应跟别人用普通话交流出来了。所以那个本地人他帮我说了一顿，我一句话都没说，我把东西买的就走了。接受批评哈。对，接受批评。妈妈，今天晚上帮你洗碗。今天不用你洗碗了，我自己来，好不好？今天你休息，你和爸爸都休息，妈妈洗。你把这个虾吃了好不好？好。看来我要好好的练习普通话了，不能一下哈哈。其实以前我在外面待了很多年，都是用的普通话，后来回到家乡太久了，所以老是用家乡话来交流。其实我现实当中说话
没得任何问题，因为我们说的是什么话？通江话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哈，下期见，拜拜。